素素怎么可能会死呢？她前些日子走的时候她还好好的，她还跟我说了回来要跟你提亲呢，而且她是皇上的禁卫军，怎么能说处死就处死呢？我也不敢相信。你一早就知道了，为什么现在才跟我说呢？柔柔，我是怕你伤心。人人，你这个领布出来了。小姐一直把我带在身边呀，还要谢谢小姐一直以来对我和素素的照顾。喝，来。柔柔，我也要谢谢你和素素一直在我身边，陪我经历所有。小姐，我跟你说啊，我不在你身边的时候，你千万要记得，你不能跟将军再闹别扭了。你一定要珍惜他，珍惜眼前的人，不能跟我似的，到了我现在，有好多的遗憾。你胡说什么呢，柔柔？我没胡说，我没胡说。我跟你说，行，我是认真的。别动，柔柔，我是认真的。小姐，我想跟素素一起走。可我放心不下你，不过现在好了，你有将军照顾，我很放心。小姐，你要想肉肉啊，你想肉肉的时候呢，你就给肉肉烧点吃的。别闹，肉肉，你别饿了，别，没事没事，小姐，喝喝，你别管我。好好好。还有啊，小姐，我一定要叮嘱你。你要把我和素素葬在一起好不好？虽然我们生不能同床，但如果死能同穴，肉肉也觉得很知足，是不是啊？别闹了，别闹了，别闹了，别管我啊！肉肉，素素，好的。肉肉，你看我是不是拉住了肉肉？七星飞扬，金戈铁马相谱写着千载兴亡，画一笔江山如当日琳琅，梦里竟不觉来日苍黄，无事一人飞看星稀无常。将军，我才离府几个时辰，就出此危险之事。看来，以后我半步也离不得你了。我知道了。你把衣服脱了吧，我给你上药。
我都已经受伤了，还是夫人来吧。上次古墓之后，夫人为我擦拭伤口时，就对本将军恋恋不忘了吧？对啊，只可惜当时我对君有意，君对我无情，还送我休书一封呢。夫人，不问过，只看将来，本将军再也不会做那些糊涂的事了。大将军说了可算。夫人莫不是要本将军立字为证？那也未尝不可。好，那我去写。啊，天色已晚，明日再写吧，白天看得清楚。明日？你就不怕本将军明日变了光？你敢？风用你的口吻将这远方雨纷纷。我是来给将军上药的，将军可否呢？你就是本将军的药。将军要再这样油嘴滑舌，我可就要叫人了。这夜都已经深了，我倒要看看你还能叫到谁。月柔，月柔，姐姐找你呢。不管他，不管他，还有将军，他不会有什么事。我再不要跟你分开了。我也是。苏苏，你活着真好。柔柔，我一定好好活下去。爱是红尘留下的余温，花开花落聚散成阴痕，任由岁月天真。小姐真是的，她怎么还不睡啊？烟云中回望风起心云飞扬，金戈铁马相谱写着千载兴亡，花一笔江山如当日里。小姐，够了够了，可以了。露露，嘴没事吧？没事啊，挺好的。昨日之事实在是抱歉啊，我没搞清楚状况就害你伤心难过，差点酿成大祸。不，小姐，不怪你，我知道你也是心疼肉肉嘛。再说经过昨天晚上的事情之后，我和素素的感情也更坚定了，我们再也不会分开了。那太好了，祝福你们啊。你准备什么时候嫁给小素啊？尽管说啊，别管我。小姐，你别开我玩笑了，我和素素还为时尚早呢。倒是你赶紧把自己嫁了吧。嫁？我本来就是楚秀明明媒正娶的妻子啊。哎呦，你可醒醒吧，你自己给自己休了。楚秀明，是我休了你，不是你休了我。哎呀，你笑啥呀？当日啊，我生气的厉害。写下休书二字之后呢，就直接丢给楚修明，所以那封休书除了休书二字再无其他内容。连张纸都没有？没有。所以那封休书并不作数了？当然了。嘿，